人开凯迪拉克出去了，哦，他这个查题我声音是响的，喇叭不按他自己响，唱歌出去，一边唱一边出去的呢。一般是山歌啊，山歌这个调子很高的，就出去了。昨天联系我的，我今天刚刚去过，他是给我换了一个刹车片，换了刹车片，他目前是没有异响了。他说让我后期再试试看。哦，已经处理好了是吧？现在已经处理过了。他说如果还是有这个异响的话，那就没有办法解决。怎么就没有办法解决？谁跟你说的？他们负责人应该有的话是厂家问题，或者是刹车片的材质问题了。厂家客服在吗？凯迪拉克。主持人你好。你好啊！什么叫下次再出现这样的问题了，就是厂家的问题啊？什么叫下次有问题就是材质的问题？那你们厂家负责喽。这问题的话，我们会帮您反馈上去的。再先听一下，我们连一下杭州米卡迪吧。是你好。谢先生，刹车异响的问题已经给他解决了。你们店里跟他说，如果说下次再出现类似的问题的话，你们就处理不掉了。我觉得这个话有问题。他在不踩刹车的情况下也有声音，那刹车片、刹车盘损耗到一定程度的，它有声音很正常。对，是的。如果说他不踩刹车也有声音，那肯定有问题，要给他解决的。对，认同。再跟客户保持联系，反正有问题的话，我们再继续给他处理吧。对，好嘞啊，谢先生，你看店里态度也很好，然后帮您继续提供服务，下次有问题再找他们，送一下，这个事情结案了。